今天啊，我们在绍兴的山里面找到了一个跟松阳的古村落非常像的一个村子。你知道我说的是哪个村子吗？让树是说，让它是它，让雾是我，让黑是黑，就是黑是黑，让太阳从东边起。不如就让一切顺其自然，顺其自然，何必要去理解离或悲欢？生活不是诉说，哪有真解？其实付出收获不成正比，纷纷扰扰太多，也翻不起涟漪。又不是花儿，管你是否穿新衣。我遵循着时间来规律，我晓得踏上就没得归途。其实理论我早就已经背熟，奈何还是没能牵引自路。这里呢，就是位于浙江省绍兴市平水镇河心村的安基自然村。这个村子啊，最早的建寨历史啊，网上的版本非常的多。最靠谱的一个说法是，这个村子啊，建于宋元时期。当时啊，北方的一些族人啊，为了躲避这个金兵的追捕啊，于是就来到了这个地方，建立了这个村寨。但为什么这个村子啊叫安基村呢？这个村名啊，其实有2个版本。据村里的这个版本说呢，说是跟这个宋高宗啊赵构有关系。当时啊，这个金兵打过来，这个宋高宗啊，一路从临安逃到了这个绍兴，完了之后又从这个绍兴啊走水路逃到了这个宁波。当时这个韩世忠啊抵抗这个金兵非常的勇敢，把这个金兵打到了这个钱塘江的南侧。后来这个宋高宗啊一看，哎，局势好像平缓了，于是啊又回到了这个绍兴这个地方。然后他觉得啊在这个地方安基立业非常的合适，于是啊取名这个村子啊叫安基村。但这个传说啊我估计啊大概率是假的。另外一个版本呢说这个村子里面有一个叫古安堂，有一个安，然后这个安基的安字啊跟这个安堂的安啊又是通的，所以说啊这个村名啊才叫安基村。我觉得这个版本还是比较靠谱的。这个村子啊，在我们浙江省的古村落里面是非常非常冷门的。得益于这几年的这个美丽乡村的改造，这个村子也改造得非常非常的漂亮。很多的年轻人都来这里打卡了，还有当地村子里面的人来到这里开了很多的咖啡馆。今天我们就来到这里啊，去看看，走。进到这个村口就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停车场，整个村子啊，它对于这个乡村文旅的这样的一个建设做的还是不错的。门口就是一条贯穿村子的一个溪流，这个水啊特别干净，这个水质有点太干净了吧，透明度直接拉满了，凉的不得了。非常的凉爽，夏天到了这个河不得了哎，一下子又从黔东南的古村落切换到浙江的古村落，还真有点不太适应。整个的自然风貌、景观啊，然后这个村落的这个改造度都是不一样的。小朋友玩着水枪，妈妈在里面给他拍着照啊。一棵古树上面有几栋这个明清的建筑，这个树好像也死了哎。像不像之前我们去后社村的那棵古树啊？这棵树我感觉啊，大概率是不能爬上去。我们进到那些老房子去看看，这个树像不像缩小版的后社村的那个招牌树？哎呀，可惜也死掉了。我不知道这棵树，哎，好像没死嘛。上面的这个主树干死掉了，但这里好像又有小的这个枝叶，好像是活着的。你看，就是死了，但又没有彻底的死掉。别说啊，这个老房子里好像还住着人呢。哦。哇，这个我们家舅舅啊，舅舅啊，这个对手工艺特别了得。我要看到这个在做手工，我就很好奇啊。这个全部是手工编的呀，编的真的好哎。舅舅，这个编一个要多少时间呀？2天就能编一个这么大一个啦？哦哟，那挺快的吧？整个这个是框架是吧？不能讲，哎，这个是框架。框架编好之后再编细的，大概这个房子也有点年份了嘛。 100多年，100多年啊，凉快。我走到这个位置就已经感觉很凉快了。你看这个梁，其实过这个你就看这，就没动过，没动过。这个这么宽的横梁的话，你就很少了呀，树龄要多少了，是不是？是的呀。那你看里面那个一点黑，那个黑黑的那个，是不是？对对。哦哟，
这个都没修过的。这个是后面搞上去的，主要是很正。主要是这个梁呀，这个梁好的。那这棵屋前树防护的他们不懂呀，死掉了是吧？那把它谁你把它封死啊，封死以后就死掉了。啊耶，就是那个连年拯救来不及了呀，就这个树呀。走过很多的这个村子啊，都是因为修河堤呀、封水泥啊，把它这个养分给它断掉了。断掉了呀！连年用那个，因为我们没有这样的设备嘛。后来对面这师大这里搞写生基地的时候，连年把它打开了，已经不行了呀，已经这个是已经封掉了。它这个给根基给它断掉了啊。那个水呼吸没有了。那蛮可惜的啊。很可惜。假设我们小孩都70个人了，现在正像树大这样分开就分开。是的，是的，那就跟这个树也有点有关系啊。那你看，虽然说这个树老掉了，它上面又长出了新的枝，就是这个脉络还在延续。你看这个村子里面这个溪流啊，还是比较好看的。从上往下，溪流里面都是一些大石头，景观来讲非常的立体。就是这个村子非常的冷门。这个角度看过去，说是这个村子里面的最佳视角啊。但我觉得这个视角真的没有刚刚这个大树这个老房子啊，还有那个古树来的好看。因为这个视角看过去，最下面的那栋房子是新的啊，这个桥跟这个溪流还是蛮好看的。大哥抓到了一只虫，你看都没见过的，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有没有毒你知道吗？没毒的，别给我滋一口。它不会咬，你看不会咬，跟这个天牛有点像。呦，哇！它这两个前臂有点厉害的嘛，感觉它这个嘴应该也不是用来夹的，好像它是假的。有。这个我在想是不是那个侧虫啊？侧虫是我们那里这个扁扁的呀，三角形的呀。啊，这个真没见过，谁见过这个虫子吗？看一下啊，那个肚子上跟蛇一样。哦，你上次抓到那个？咦，来，我给镜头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大哥，你这个拿一下，你看这个真的像一条响尾蛇。是的，这有点恐怖的。这个肚子上其实是个。这真的，这个冷不丁一看真吓一跳。反正我也是第一次。有意思啊，在村子里面稀奇古怪的动物都很多。这里有个非遗文化馆呢，就是刚刚那个大叔的这些手艺做的这些东西。你看，他说以前还去王江津给人家编过一个花篮呢，就是王江津那边人过世了之后用的这个花篮竹编。这个竹编的东西，你看现在变成了一个挂画一样了，颜色搭配的还可以啊，好多的这些手艺品，还有这个葫芦的花篮，挺好看的。我感觉大树与其编那么大的一个竹筐卖260，编2天，还不如编点这种小的工艺品呢，让来个游客，对吧？又能带走。那个竹编篮买也买不走，这么大，车里都放不下。这些小东西你看都蛮好。这个扇子，这个感觉像是买来的，这不像是做的。整个村子里面有很多的这些以前的老桥，你看这个叫人荣桥，也是绍兴柯桥区的一个文物啊。整个村子里面啊，沿着这条溪流做的这个台阶还是很多的，你随便哪里都可以靠近这个河边去玩水的。你看这个水干净了，哇，真的里面的这个鱼真的是一览无余。但这个鱼就是太小，从这个角度看上去啊，绝美啊！像以前松阳的那个单龙古村，当时我们就一路沿着这条溪流一直往下走的。这个真的是聪明啊！原先一个老房子啊，毁坏掉的一个地基，你看那些砖头也没办法处理，然后整个就铺了一些竹子啊，变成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晒场。这个地方一下子就被利用起来了。就像前面那个大叔编的那些竹编，就全部晒在这里都没问题。其实整个村子里面咖啡馆还是比较多的。那这一家你看这个造型感觉还不错，写了春咖2个字之后，我们去看看。这咖啡馆人有点太多了，美式咖啡18块，我觉得这个价格还可以，非常的良心。排队买一杯吧。没想到来的这个春咖也才开几个礼拜而已，今天正好周末，这个村子里面这个咖啡馆生意怎么这么好呢？这杯咖啡它卖18块钱，这个价格呢，我们一直以来讲呢，觉得这个价格是非常合适的。这个村子里面环境也非常好，边上就是这个溪流，溪流声特别的响，是我喜欢的声轰呢。舒服。我们刚刚喝咖啡应该在这个地方喝，这一下子这杯咖啡啊，就18块就都不止了。这个桌子的这个木板也非常的好，这个树得有个300-400年了，255年这样的一个树龄。整个村子里面还有一条古道的，以前的这个石头做的一条古道。刚刚有个大叔啊，砍的这个柴啊，就从上面背下，我们走上去探索一下，走。哦。哟，这还真是一条古道，这个石头都非常的斑驳，感觉有几百年的历史。砍下来的竹子都没有背下来，哇，这石头有点滑哎，当心啊！哇，
这条古道一直往上走，全部是用石头垒起来的。这应该来讲是一条非常不错的徒步线路啊。在绍兴嵊州啊、新昌这个地方，徒步线路是很多的。天色渐晚，我们就不往上走了，简单的看一下这条古道，我们再去看看有没有更老的房子。哦，很滑，刚刚下过雨。在村子里面，这边有一个茶厂，看上去很老哎，这个叫红星茶厂，这个厂牌还真的有点年份呢。用石雕、砖雕来做的，这边的茶叶也是非常有名的。我看一路开过来，很多村子里面都有这个茶叶的一个工作室。你看这里有个共福工坊，这个是竹制品的工坊哎。你看，就是这个工艺品啊，真的是卖不了钱，所以说这个工作室里面还有卖土鸡的。你看，现在这个周末啊，卖点土鸡可能还赚钱一点。这条溪流啊，就是从山上流下来的，前面流下来的这个水啊，还这么点，流到下面就变得大了。这个溪流里面全部是这种大石头，这个溪流就是这个村子里面最核心的一个景点。这个村子啊，如果没有这条溪流啊，景观就大打折扣了。你看对面这栋房子啊，就已经没有人住了。这2层的一个民房，没人住了之后啊，没人修啊，漏水之后，你看就腐烂的特别快。关键是啊，我们走了那么多古村落，发现啊，在这些没有人住的这个老房子面前种的这个瓜果蔬菜都长得特别好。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这个房子我看着应该是没几年好占，窗啊顶啊全部烂完了。不过也没问题，他们肯定是在市中心已经买房子了。大哥，你在这里挖啥呀？挖笋啊？药啊？哎，再看看，哦呦，人参啊！大哥这么几下挖到一个参啊，这么粗啊！炖排骨吃啊？那算是中药吗？它这个叫什么参呀？四叶参，西洋参。哎呦，哇，这个炖排骨估计很鲜啊！我看你从下面走下来，拿个锄头就这样往这里走，你估计早就看到这个了啊？早就看到的。哦呦，这个倒蛮大。这个如果卖的话，卖多少钱？不知道50块钱够不够？50块钱。有的是吧？那还可以，这个蛮有意思的。谢谢大哥。村子里面看看这种事情，我觉得更有意思，跟村子里面的人沟通起来，这种感觉是特别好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个小王这么可爱的啊你这么活泼的吗？啊，来，给观众打个招呼来。Hello。要到努力的。这个房子可以啊，这么长一条。大叔啊，这房子是5户人家啊？4户，中间是两个是一起的啊。你们估计都兄弟姐妹啊？不是兄弟姐妹啊？我一般都兄弟姐妹们照在一起。哦，以前买在一起这个地啊。哦，小队里面。哦，哎，那也蛮好的啊。哎呦，阿哥，你这么热情的啊？哎呀，你这么舒服的。阿姨叫他小王还是小王呀？你叫小王，感觉在叫我嘛？我也姓王呀。小王。放杂物。不知道怎么样绕到这条小路上，这个景色很不错嘛啊！远处是正儿八经的一个夯土墙的这个老房子，这个夯土墙可不是造出来给你看的，正儿八经的老夯土。这还有几个木头做的一个桥梁，哎，真的越走越像之前松阳的这个善荣村，思维上有点错乱了。这个老房子是实打实的夯土房，一看就有点年份了。但这种房子啊，不太可能是明清时候留下来，基本上在100年以内吧，不然的话这个房子一定会塌的。大叔，可以过来看看这个房子吗？哎呦，谢谢你，大叔还住在这个房子里呢。边上重新修了一间这个新的民房，哇，这个宝石花直接从2楼挂下来的，像不像之前去那个景宁的那个升阳村啊，多肉古村？哎呦，大叔你这个气色怎么这么好的啊？气色好。你这个皮肤都很好的嘛。哎，这里估计这个水好，空气好。大叔这个房子有多少年了？刚刚解放的一年，49年，1949年。1949年，哦，那有100年没有。78年，基本上也都是木头结构的啊。里面是用这个青砖来做的这个墙，里面有一堵这个夯土的这个墙，哎，夯土墙做内墙倒也蛮好的啊，淋不到雨啊，它这个墙面不会裂开。
像我们80年代，你看小时候这样的老房子啊，这么一个窗口就是一个供销社的这样的一个窗口。小时候这个可能还低一点，你要买零食啊，就趴在这里买零食。但是这里不能趴，里面是2个老祖宗的照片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老祖宗。大叔这个鸭子就这么放养的，放在一个纸板上吃着这个青草，阿狗就在边上看着它。阿狗，过来，你不叫小王吧？啊，你应该叫小黑吧？他们说这个狗的这个品种啊，就眼睛上2个这个白白的，这个好像很贵的呀。这个阿狗好像很漂亮，小时候这个品种我们那里很多的。阿狗啊，你怎么这么漂亮呢？哎呀哎呀哎呀，感觉有点哈士奇的这个血统。谢谢你啊，大叔，太客气，你这气色真的好。要你们租我就租给他们。哦，有人要租你就可以租的是吧？哎，对对。如果要租的话多少钱？自己修好，15年2间房子，9万块钱。9万块钱。哎，2间。15年。哎。9万块钱。哎，就2间。哦，这个2间。哎。就是这2间木头的了。那要修好2间，如果租不那个哦，那就是那个4万5间，2间就9万块钱。9万块钱2间，15年。哎，15年。哦哟，很多观众经常看我这个视频里面房子有没有出租的，在浙江的绍兴这个古村落里面，这个大叔这个房子就可以出租的。买不好。买不能买的啊。哎，买不得。有人要的话，到时候来找你啊。今天啊，我们来到这个安基村啊，也是我们这一次啊浙江古村落的第一站。这个村子啊，非常的冷门，但是整个村落打造的非常的和谐。整个旅游的一些设计啊，包括一些配套的一些店铺啊，跟当地人生活的这个场景啊，结合得非常的美妙。关键是啊，这个村子啊，游客不算多的。如果大家有机会来到绍兴啊，不妨来到这个村子啊逛一逛。走，下一个村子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